今天我去了丹路岛，丹路岛是兵库县紧挨着神户的一个岛屿。丹路岛的整个小岛的总面积是592平方公里，这个面积和东京的23区差不多大，但是岛上的人口密度非常的低，只有不到12万人。我专门去了小岛上面的生活区，带大家看一下这里岛民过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生活。我不去旅游景区，只带大家看一下岛民真正的生活环境。路线上是早上一大早从神户的车站出发，坐 JR 电车直接前往明石。整条线路上面的风景是很不错的。如果喜欢看房子呢，建议坐在右边；如果是喜欢看海，就建议坐在左边。到了明石车站之后，直接往海边方向走，然后顺着海边一直走，来到这个明石港码头。然后你会看到这样有一排渔船的位置，从这里就是去淡路岛盐屋的一个位置。进来之后，这边是码头的休息区，然后直接在这个机器上面买票就可以了。一张成人票是700日元。上面有一个屏幕提醒你班次的时间，上下班高峰期的时候排班是比较密集的，而平时的时间段是1小时一班。整个码头的休息区并不大，坐船的人也并不多，有卖饮料和冰淇淋的自动贩卖机。船票并不限定班次，只要你买的票，在当天任何时间段来坐船都是可以的。其实坐的船就是这种，但它要按班次来，它现在还没有准备好。盐屋是淡路岛上面最古老的一个城市，说是城市，实际上只是一个非常非常小的海岛小镇，只有它还保留着小岛上最原生态的样子。如果你是和我一样想去看一下未被开发的原生态海岛小镇，那么就是从这里出发。因为现在不是上下班的高峰时间，所以大部分也是上岛的游客。我当然建议直接坐在2楼，虽然1楼的船舱有空调，但是2楼可以毫无保留的去欣赏海上的风景。船会直接穿过明石大桥，700块钱花的还是挺值的，大概也就是10几分钟就可以看到淡路岛了。特别是入港的时候，风景是非常的好的，建议带上相机，选择天气好的时候出发。我上次来的时候，在这个海港边遇到渔民捕捞牡蛎，然后他请我吃，也没有收钱，就搞得我还挺不好意思的。这个码头是一个普通的轮渡码头，岛民通过这个码头通勤的话，它是有专门的补贴的。除此之外，他们还有专门的月票，特别是学生还有学生票，所以可能我们看起来很麻烦的，只是人家的日常。今天天气确实适合上岛，虽然太阳很大，但是今天还好，温度不高。我现在去找个地方吃个饭。进来这个大厅之后，它这里有一个超市，但是出乎意料的是，这个超市居然卖的不是海产品，它这里卖的居然是便宜的蔬菜。全都是淡路岛的一些特产，淡路岛特产洋葱。除了在这个码头的小超市，整个盐屋市还有一个非常小的超市，然后就没有了。这边的自行车都是岛民的，他们坐船还是挺方便的，就直接骑车来这里。当然这里也有停车场。淡路岛上面的产业以农业和渔业为主，还有一部分的畜牧业。在1998年明石大桥通车了之后，旅游业也开始慢慢的发展了。除了一些海景精品酒店，还有很多的独栋民宿，不过经营者大部分都是外来人口。本地的岛民他们的思想很固化，大部分都接受不了一些新鲜的外来事物。像海景餐厅、网红店、打卡圣地，绝大部分都是外地人在经营。就比如说这一家，不过岛民也不是绝对的排外，他们有一些自己的传统的餐厅，一般写着渔港食堂的就是本地人的。不过他们的经营逻辑并不同，比如说一些酒店，他们打着的还是低价便宜的招牌。这种垃圾堆放点在岛上是很常见的，因为处理一次的成本非常的高，所以经常是积攒到一定的数量再来统一安排。我原本的打算是在刚刚那家餐厅吃饭的，
但是它上面写着今天被人包场。然后我现在已经饿得不行了，我早上都没吃饭，我就直接奔过来了。那我要先到海边去找点东西吃。这个海边有一个沙滩浴场，但是整个沙滩浴场它居然只有一家店，所以这个地方是真的没有怎么商业化。直接可以看到海平线，而且你从这里看海平线，你会发现地球真的是圆的。站在我这里看，是远处略微有一点弧度的。这里就是这个海边唯一的一家餐厅，吃的东西也很简单，就是一些海鱼、薯条、热狗之类的。而且现在这个时间它还不提供，它要1个半小时之后才有饭。先来一杯咖啡吧，那就买了一杯咖啡，一袋薯条，找一个地方去吃去吧。来这个海边玩的人还是挺多的，但是基本上见不到外国人。它不论是饭也好，是热狗也好，它都要等。它只有薯条是马上可以有，所以就只能这样坐在海边吃点薯条，喝点咖啡了。整个这么好的一个沙滩，它就只有这么一个店。你说它原生态吧，它有一个店；你说它不是原生态吧，它这也太简单了。好了，我继续带大家往前面走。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到，就这个海边的人他是真的不多。对于夏天这么一个海水浴场来说，它的人是真的很少了。这个街对面的这一边就是民宿，大家应该也发现了，就这边的民宿全都是新房子，特别是这种风景好的地方呢，可以正面看到大海的民宿。整个丹炉岛上面车还是经常有的，就时不时能够看到一辆。沿海的这条路是岛上的主干道，海边时不时有这种比较漂亮的建筑。前面这个就是一个比较有名的海景酒店，可以这么说，就是这个风景最好的地方被这个大型酒店给霸占了。不过当然，他们即便不在这个地方盖酒店的话，本地的居民也是没有这个资金的。在外来资本入驻之前，丹炉岛上面确实没有几家像样的酒店，即便是有一些民宿旅社，也是以便宜廉价为主。这家酒店的奢华程度在丹炉岛上面，它也是最顶级的。预订费用在20到50万一天，单价费用也是最高的。我现在在他们酒店的咖啡店里面坐一会，然后尝一尝他们的咖啡。他们装修的风格就是这种。哇，它这个豆子，它这个豆子是真的好。咖啡做的严格来说并不算很专业，但是用的豆子的档次是很高的。但这个蛋糕是一戳就散了。结账之后呢是2800，为什么这么贵呢？是它因为本来就这么贵。首先它的豆子是确实要好一点，然后日本这种高档餐厅、高档酒店，他们的消费确实要比外面要贵一些。这个便利店是这条路上面唯一的一家便利店。我准备去买瓶水带上。太热了，我去便利店里面，受不了，去便利店里面买点冰水吧。小岛就是这样的。其实要说的话，海边还好，海边有海风，它吹起来就不是很热了。但是我现在走的这个地方吧，它因为大的那个建筑把海风给挡住了。这里是岛上的警察局。当然，除了这一个警察局以外，它还有其他的很多派出所。这里有一个很棒的海边餐厅，就是这个，它是一个烧烤餐厅，同时也卖汉堡。但是要注意，这家店是禁止任何拍摄的，不管是摄影也好，是照片也好，它都不允许。我在上次来吃的时候，店主就给我说过了，他们店里禁止任何拍摄，但他们店里的风景真的就是这样无敌的好。这家店奇怪的地方在于，你哪怕是拍自己的食物也不允许。关于这种奇怪的规定，在丹炉岛上面是有很多的，比如还有一家独立在海边的民宿，他们方圆200米之内没有任何一家建筑，其实就是一个1户建，你租下来整个都是你的。但是整个民宿它禁止你在里面抽烟，你说你晚上想在正面大海的阳台上面抽烟也不行。但是同时，它也允许你在阳台上面烧烤。
所以这种奇怪的要求，我就是真的是很难理解。我现在已经走到了岛上面的生活区，我觉得很奇怪的是，丹路岛上面的居民人口并不多，整个丹路岛上面的人口密度可以说是相当低的，但是这边的住房环境并没有我想的那么好，并没有很大的体积的房子。我想象中的那种全都是带院子的大房子，这边居然没有怎么看到，甚至可以说街道有一点拥挤，很多房子还显得很窘迫。像这种小房子，通常是神户市的市区里面才是这样的，而丹路岛上面很多地块都是空的，不知道是不是没有开发利用起来还是怎么样。有意思的是，它这里随处可以见到挂着的渔网。说起来这是一个小镇子，但它的规模就是一个村子的大小。这边的路很多都是这种比较窄的，这种路灯的样式也是我以前没有见到过的。我很怀疑这条路是不是能够走过去一辆车，因为我看到里面有车，而且还有停车场，但这个房子的间距明显也是太窄了一点。这个停车场是月租的，也就是说这附近有些房子是没有停车位的，就在这里租一个停车位。不知道大家看影片能不能感觉得到，就是我本人走到这里的时候，我认为楼两边的间距是走不过来这样一辆车的。这个开车的技术是真的挺好的。这个是一家小店，但我不确定它是不是还开着。整个珠彩区我没有看到便利店，要去便利店的话，似乎只有我刚刚去的那个地方才有。丹路岛上面的房子是非常的便宜，大部分的这种看不到风景的老房子只要几百万，而这种海景房的价格本身也不贵。这也是为什么有很多的外地人，然后他们到丹路岛上面投资做民宿。丹路岛上面的民宿价格还是比较高的。在地图上面看这条街的时候，发现这条街有很多的店铺，但是我实际过来了，他们并没有开门，不知道是休息的时间还是停业了。其实丹路岛上面的居民他们并不穷，年收入在400到440万之间，一些牧场主、农场主他们的收入甚至在1000万以上。在这里居住基本上都有自己的产业，岛上像这种空地很多，这个就是让我觉得很奇怪的。因为根据这个区域的规划，这个空地它就是可以盖房子的。但是我后来查了一下，丹路岛上面很少有空的土地在出售，它就是宁可这样荒废着。它如果作为一个停车场出租的话，那我都能理解。当然也有可能是这个土地本身不值钱，它卖不出去。这虽然是一个小岛，但它的农业是很好的，它有很大一片区域都是农场。这边像这种空着的土地是很多的，很多都是这样空着。它的人口流失是很严重的。1950年的时候，岛上有24万居民，而现在只有那个时候的一半。毕竟是个小岛嘛，可能很多人觉得不方便就搬走了。说起来很有意思，就是我之前有一个朋友，他还想让我在丹路岛上面帮他找一个房子，然后他跑过来定居。不过我自己也幻想过，就是在一个小岛上面，然后找一个地方定居生活，但是肯定还是不方便嘛，不然人也不会全都走光了。他这居然还有这种联排的小公寓，这个就让我想不到的，就是这个谁会买呢？这个是个酒店，旅社。这家的风景还挺不错的，它正好在一个山的旁边，可以看到底下整个的风景。虽然并不是直接在海的旁边，但它那个风景也是挺不错的，而且整个价格也很便宜。我现在是慢慢的走到山顶上面来了，这山顶上面的感觉就好多了，路面也要宽很多。整个上山的过程，它这一个店铺都没有，就是没有便利店，也没有什么普通的杂货铺，就可以想象住在这里的人还是很不方便的。虽然住在山上的这个感觉也很好，但是日常买个菜还要下到海边。我走上来的这个时间花了差不多半个小时。如果在这里定居的话，来买个小车或者是买个摩托那是必不可少的。所以这边能骑那种省力的电动自行车的很多。说实话，我非常喜欢这样的环境，但是同时它的便利性也要跟得上。这附近我走了好半天都没有一个超市，正儿八经的餐厅也没有几家，而且都在停业。咖啡店倒是有不少，店铺都集中在下山的海边。
这边时不时都可以看到这种小的菜园子，这跟我家是差不多的。我家也是在角落里面种了一些菜，我每年种的都比较多，像现在夏天我每天都可以收一筐，各种番茄、黄瓜、茄子，我吃都吃不完。我经常拿一些可能去送给邻居。从这个小路下去，它旁边有一个学校，我们再去那个学校看一下。之前我刷到一个博主，他胡扯，他说的也是日本的一个乡下，他说那边连一个学校都没有，学生放学要走1个多小时，这个基本上是不可能的。日本的规划是很好的，他是直接把中国的乡下给带入了。日本哪怕是小岛上面，它也是一定有学校的。徒步1个小时上下学，这个是不可能的。真有那么远的话，人家早就搬家了。日本的房子流通率很高，他完全可以把自己的房子卖掉，然后在学校附近再买一个。在日本生活过的都知道，你随便指一个生活区，它就一定有学校，至少它有小学。因为小学生他上下学不方便，他一定是就近上学。到了中学了，他可以骑自行车。你看他这种地方，他都有一个小学，虽然这个小学它可能并不大，但它就是给附近的居民的小孩上学用的。而且这个学校在这个生活区的正中间，从任何一个地方走过来都不会需要1个小时，半个小时也要不了。这个应该是受地形的限制，它留出来一条路，不然的话绕过这个学校走到对面去它要很远。日本它很多地方都是考虑到的。这个学校说实话它的规模很小，在地图上面看它真的是没有多大，但是也够用了。这附近估计也没有多少小孩，你看它有这个路之后，从这边上学的小孩他就方便多了。这条街上面的居民路过这个学校唯一的一条通路就是这里，这边转过来又是另外一片区。如果没有这样一条路的话，那他们要上到山顶上面再下来。这边有一个公务店，这个公务店是做什么用的呢？它这个是做简单装修的，比如你家的房子漏水了，或者是哪个地方的墙歪了、地板破了，它都可以去帮你修，包括一些什么水管啊什么的这些，他们都全都可以做。这种店在乡下的地方呢是少不了的。岛上是没有天然气的，它这边也用的是这种燃气罐。你看像这种大型的垃圾堆放点，在这个岛上面是很多的。这个在其他的地方是看不到的，这种大型垃圾在其他的地方乡下，比如说我住的那一片地方，你堆上去它就马上拖走了。但是因为是海岛，它拖一次它的费用不低，所以这边这种垃圾的堆放点还是很多的。像这个房子肯定就是废弃掉了，这样一类废弃的房子有很多，最后的处理结果就是像好一点的就是超低价出售，有一些基层人不要的就是转给空价银行，也就是给地方政府，地方政府再以超低的价格出售，或者是干脆就送给那些想要移居到这里的人。当然房子本身不能够有结构性的危险，像刚才那种它就是肯定最后直接拆除。这个房子的洗衣机都是放在外面，而且看这个洗衣机好像还在用，电线杆上面还写着学童多的路段，也是有这种比较好的房子的。这片区的房子为什么都比较老了？主要还是老龄化非常的严重。而且日本有一条很有意思的法律，重建的房子中间的路必须要有4米宽，像这个路它明显是没有4米，那它怎么办呢？像这种情况，你家在重建的时候，你家的房子就必须要往后退，从你家的房子到中心线你要留出来2米，剩下的2米是你对面的邻居重建的时候他要留出来的。所以这条法律它也有一个问题，就是谁先重建谁吃亏。你家里重建之后，你把路给让出来了，但是邻居都没有重建，那么这条路就只是凹进去一个口，比如说这个，这样起不到一个让路实际变宽的效果，但是你家的面积呢又小了。那么像这种不公平的情况该怎么办呢？可以去申请第43条协定，就是这一条街的所有居民，我们都认为不后退也没有问题，只要最后证明消防和排水都没有太大的问题，那么这条街就不用后退。但这个它非常不好申请，因为它的审核是100%主观的，消防部门可以一票否决。现实中能够直接申请下来第13条条约的很少，大部分是为了保留有历史味道的老街。这条街是淡路岛的商店街，所以这边它比较开阔，
但是你可以看到这边的商店全都关着门。这条街现在看来它是没落了，但是从以前的老照片来看，这条街是很繁华的。传统的商店街在日本是处于一个整体消失的状态，或者说正在消失。原因有很多，什么人口流失啊之类的。但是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他们竞争不过永旺超市。永旺超市在日本是绝对怪兽级的，可能大阪和东京这样的大城市呢还感觉不到，觉得永旺超市也就是一个大一点的超市。但是如果是普通的乡下小镇上面，它人口本来就不多，永旺超市在这边落地了之后呢，就把所有的客流量全都给抢走了。原因也很简单，因为它有更好的购物环境。我在神户住了4年，我最爱逛的地方就是中央市场的永旺超市。永旺超市里面什么都有，它其实不光只是一个超市，它是一个大型的综合购物中心。那么关于永旺超市是怎么击垮传统的商店街的呢？如果大家感兴趣，回头我就专门再做一个节目。它这里有一个易拉罐的压缩站，像这种也是我在其他的地方没有见到过的，因为丹路岛上面的垃圾也是运出岛之后再来处理。它这样压缩的话就可以节省空间，我们其他的地方都是不压缩的，就是直接拿一个塑料袋，然后里面全都是装这种瓶瓶罐罐的。它这边有一个大叔正在刷他那个渔船，我跟他打招呼之后，我说我想拍一下他家附近的周围，他说可以，你拍吧。他其实不是渔民，他是附近修理船只的，是专门给这些船做保养维护的。丹路岛上面的渔民不少，他们也需要相当一部分的人工来保养维护这些渔船。但是这些保养维护的工人，他们逐渐年纪已经很大了，所以日本政府就派发了很多渔业特定技能签证。但这个它其实不合法的，因为渔业特定技能签证它的下发条件很低，你必须要像渔民一样真的出海捕鱼，你不能够只做船只维护保养工作。船只的保养维护呢，它只能够作为一个附带的工作。但是日本的陆国管理局也不能够天天就在码头上面盯着，这也导致了其实很多人拿这个签证之后只是作为一个维修工，所以这一点日本政府就很矛盾，他明明就是缺乏这一方面的人工，然后他又不愿意放开这个签证。船只维修公司他们的确认率到达了 6.8， 这是个什么意思呢？就是每个船只公司他们想招 6.8 个维修工人，只有1个人来应聘。那我们都知道确认率到达了 1.5， 它就是一个抢人的状态了，接近 85% 的岗位招不到人。现在船只维修工入行几年之后，他们的年薪就能达到600万，这个数字已经是相当高了，但是即便是这样也招不到人。好，我现在再去吃一个晚饭，我就在这个餐厅里面吃一个海鲜拌饭吧。这家餐厅就在码头的边上，他家吃饭呢并不贵，现在目前开业的餐厅就他家这一家，所以也没有什么选择了，就直接在这吃吧。这里的风景呢确实还是挺好的，但是料理的种类呢就不多，就只有这几种。这个饭呢也是岛上的渔民经常吃的，他们其他的小餐厅提供的也是这种，但是并不代表住在岛上的人他们就只能够吃鱼，只是说他们可能比其他的地方吃的更多一些，肉食品还是不差的。干完这一大碗饭了之后饱了一些，其实我今天好像没怎么吃饭，就只吃了一个薯条。吃完了拿着这个卡片去买单。吃完了，准备去坐船。下来在大厅里面发现这个圆形的冰淇淋很可爱，这个在其他的地方我没有见过，来买一个吧。跑了一天，真的是热死了。完全是圆形的。好了，那么我现在呢就已经坐船回来了。那么看到这里大家还没有走呢，那我就继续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船只维修这个工作呢没有人去做。其实这个工作它并不需要很高的技术含量，日常的维护保养只是做一些除锈和上油漆的工作。但是这个工作它非常的辛苦，
他需要在一个高温高噪音的环境下面工作。现在的日本人普遍不愿意做这样的工作，因为他们在其他的地方去找一个工作也很轻松，这就导致了日本在这种普遍比较辛苦的工作上面存在一个巨大的缺口。但这些工作种类又是生产环节必不可少的一部分，比如说船只保养，你没有这个工作的话，那渔民就得歇业，或者他们就不得不自己花时间做保养。但是一个成熟的工业化社会，它是一个高度合作的。我拿我家举个例子，我在我家要装一个支架，工人给我的报价是上门安装是2万，但他实际只是拧几个螺丝，这样一看好像也太不划算了。所以那次呢，我就选择自己干。我去市场里面买了支架，买了螺丝，这个花了我1天时间。之后我自己安装又花了1天，因为我毕竟不熟练嘛。如果工人他花1个小时就可以安装好，那么我可能要折腾1下午。最后呢，就是我耽误了2天的时间。在神户有一个最简单的工作，就是去码头的仓库做那个快递分拣员。这个工作呢是日结的，你干1天呢是给1天的钱，1天是1万，任何人都可以去，你只要去了他就让你上工。所以日本政府为什么不对这些比较辛苦的工作去放开签证呢？这个也是我想不明白的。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欢迎在我的评论区讨论。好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看，请记得点赞、关注、收藏，谢谢大家。